夏商周三王，夏有禹，商有汤，周文武称三王。这段话的意思是说，夏朝的开国君主是禹，商朝的开国君主是汤，周朝的开国君主是文王和武王。这几位德才兼备，被后人称为三王。再读一遍，夏有禹，商有汤，周文武称三王。